湘云次日便邀请贾母等赏桂花，凤姐力荐在园中的藕香榭。原来这藕香榭盖在池中，四面有窗，左右有曲廊可通，一时跨水接岸，后面又有曲折板桥暗结。姐，是湘云妹妹做东，老祖宗多吃几个。螃蟹不可都拿来，人就放在蒸笼里，先拿十个来吃了再拿。来，老太太。我小的时候，家里也有这么一个亭子，叫做什么枕霞阁。我那时也只像他们这么大年纪，同姊妹们天天玩去。那日谁知我失了脚，掉下去，几乎没淹死，好容易救了上来，到底被那木钉把头碰破了。如今这鬓角上指头顶大一块窝，就是那残破的。哎呦，众人都怕进了水，又怕冒了风，都说活不得了，谁知竟好了。那时要活不得，如今这大福可叫谁享啊。可知啊，老祖宗从小的福寿啊就不小，神差鬼使他碰出个窝来，好成福寿啊。寿星老头上原就是一个窝，因万福万寿盛满了，所以啊到兔羔出现来了。这么好啊，可了不得，只管拿我去笑起来。恨了我，撕你那油嘴。回来吃螃蟹恐积了冷在心里，怕老祖宗笑一笑开开心，一高兴啊多吃两个也就无妨了。因为老太太喜欢他才惯着他这样，还这么说明儿啊他越发无礼了。我喜欢他这样。老祖宗，况且他又不是那不知高低的孩子，家常没人，娘儿们原该这样。旁叔体力不错，就罢，莫的倒叫他从神似的做什么。老祖宗快吃螃蟹。崔吕，你再找人盛两白子螃蟹给赵姨娘和周姨娘送去。哎呦，你不惯张罗，你吃你的去，我替你张罗，等散了我再吃。快坐下吧。到底是我的东，哪能光让你忙，倒是鸳鸯姐姐、平儿姐姐和其他的几位姐姐也吃该吃些酒和蟹才是。这个容易，快坐下。平儿，哎，让人到外面那个亭子里去摆桌子。是，你们都闹去吧。那就多谢二奶奶了，二奶奶在这里伺候，我们可真就去吃了。去吧去吧，这里有我伺候呢。那我们可真就去了。哎呦，快去吧。老太太、太太、姨太太，我们可真去了。去吧去吧去吧，老太太和太太姨大姨啊，快去啊。来看呀，那边也不错，婴儿子孙亲，我们上那儿去，真挺好的。我们过去了，走吧，走。好漂亮，那我们去了。我替你们照看去。你看怎么样？都给你安排好了，你呀就放心的吃吧。你就别忙了，让凤丫头张罗去吧。好，瞧他们玩的。哎，我们也去作诗吧。我去叫云妹妹。云妹妹，嗯，走啊。干嘛去啊？你忘了不是要做东起诗社吗？哎，好好的陪着老太太跑到这儿来淘气做什么？这些呀都是云妹妹的孝心，她昨日来了就便说这园子里呀秋色正好，要请老太太和太太吃蟹赏桂呢。所以啊我们闹着他，让他顺便做个东，请回诗社。好好的
学外面那些爷们儿起什么诗社，还要去考状元吗？哎呀，这无非是他们姐妹们一处玩的把戏吧。任凭他们去玩，我们陪老太太说笑啊。他们有他们的玩法，咱们乐咱们的。既然不是你老子吩咐的，你就去玩吧。哎，老祖宗同意了，快走吧，二弟三妹妹。去吧，谢谢谢谢。别吃太多螃蟹，也别让你林妹妹吃多了，她身子弱。放心吧，老祖宗。仔细，别受了凉。好的好的，放心。云儿，跟你哥哥姐姐们好好玩去吧。知道了，老祖宗。别常去打架。回来我可不依呀。放心吧，老祖宗，我们走吧。先走。少吃些酒，别着了凉。是的，是的，太太，放心吧，走吧，妹妹们，那就宝姐姐，我们走吧。宝姐姐，我们走吧，走了，赶紧走，儿子吧。你也去吧，看好他们便是。哎呦，大嫂子，你快去吧，这儿有我呢。太太，那我去了。去吧。哎，你看大嫂子，什么呀？我不告诉你们，你们自己瞧瞧。好，过来看看。一局仿局，哎，问局三局，共是几局？这是谁想出来的？真真心机巧妙。这些题目固然蹊跷，只怕做不出来吧。就知道你会这么说。宝姐姐说了，她最不喜欢限韵，分明是好诗，何必为韵所苦？咱们且别学小瞎子做派，索性不限韵，有了好的只管写出来便是，是不是王姐姐？果然这样好，我也最喜不限韵的了。翠缕，你再找几个人在那边台子上也备一桌酒，捡了热螃蟹来，请袭人、紫娟、思琪、世叔、入画、婴儿、崔墨他们也过来吃酒吧。姑娘别顾我们了，若嫌我们吵了，我们自去便是了，这可是折煞我们了。偏你规矩多，哪里就折煞了，赶快过来坐下好好吃酒。是。吃上螃蟹了。二奶奶出来做什么，也不让我们受用一会儿，是不是啊？受用。瞧瞧，快瞧瞧，鸳鸯这小蹄子是越发的坏了。哎呦，二奶奶，我可是替你当差，你不领情还抱怨我，快斟杯酒来我喝。二奶奶既这样说，那我就给您斟一杯。快斟上吧，你也喝了这一盅，这是自然的。快喝快喝。哎，去，我们也去，我们去，走，走，走，二奶奶，我们也来敬杯酒，我们也来，走。素云，你还不赶快敬一杯？还有我，还有，二奶奶，我也敬你一杯，别让奶奶喝了，别让奶奶喝了，奶奶吃个蟹黄吧。哎呦，好肥的螃蟹，多倒些姜醋来。是。快坐去吧。好没脸，吃我们的东西。哎呦，你还少和我作怪！你知道，你林二爷可是爱上了你，要和老太太讨了你做小老婆呢。这也是你跟二奶奶说这段话，我不拿着新手摸你算不了。饶了我一口，饶了我一口。哎呀，冤丫头要是去了，平丫头还能饶她？你说什么？你们看看她呀。吃了几个螃蟹，倒喝了一年的醋，他也算是不会懒惰了。我不还他。哎呀，奶奶，哎呦，这奶奶，死丈夫，是离了眼吗？昏望你娘的。是个报应。好，你好，见了什么这样乐呀？告诉我们也笑笑啊。
主子奴才打架呢。你们看他可怜见的，把那小腿子蹄子给他点子吃也就完了。是二奶奶，你听见没？老太太说了，这满桌的腿子啊，你只管吃就是了。好啊，我可饶不了你了。这凤丫头，快别疯得没了规矩。姐姐，啊，你快来看，啊，你看他们在干什么？都是老太太惯的，奴才没个奴才样，这群小蹄子们都蹬鼻子上脸了。